来客人了，我将买个大号冰棍给我的小儿子。喝。哦天哪，不会吧，我忘带钱包了。既然如此，我送你。真是太感谢你了，你人真好，真的。尼克胡尼克，我一定还你钱。尝尝爪爪冰棍。有趣，我这小作坊每日里又收取不少燃料。布料送来了。那燃料？这是红木的。再见了，小可爱。模样倒是长得挺好看的。有个伴。咱们俩都是食肉动物。少年人，你救了我的命。哇哦，毛茸茸的可爱尾巴和棉花糖一样。我是个生意人。哦，我的天，是杰瑞舒尔的原声专辑。天下生意有来有往，我要你给得了吗？你想要？我要的就是你，小傻瓜，知道你爱我。